知道那种心里装着一个人的感觉吗？时间对我来说早就不算什么。那个人已经成为我的一部分。人的缘分真的很奥妙，一时心软就让一个人跟着回家。走了，回家。跟着你，有了一个家，一个有你的家。是你要不走回家的。我是我个人就好了。我记得你第一次帮我吹头房，整个人烧起来。啰嗦啊你！我知道我要什么。我觉得，当国歌要做，那我就做。你不会是一个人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你快乐，我的世界身体还好吗？只为了那个人绕着，可不可以就这样把我绑在身边啊？好，大呀，看前面，不知道逞强，光很对了。我觉得哪一个好看？你最好看。哥，你不用自己一个人撑着。我想要努力一点，追上你的脚步。哎呦，你这，哎，可是你小时候都会这样抱我，没敢讲。又不吹头，你不用担心，自己照顾好自己。走吧，回家。习惯真的是一件很痛苦的事，一个不小心就会陷进去。来，生日快乐！魏谦，总有一天我会变得更强，我想保护你。回头，不想要看到你在我面前受伤。在你身边的感觉，在哥身边感觉不好。我想就这样了，我好一点，我一直陪着。我喜欢的人是魏谦而已。